我没病，我吃的什么药啊？爹，您咳得这么厉害，不吃药怎么能行呢？这药治不好我的病。爹，好了好了，爹得的是心病，没事啊。爹，爹，我可听说了，李东阳的事儿是张彩在刘锦面前说的情儿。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啊？嗨，这事儿在朝廷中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我是听朋友说的。听你的朋友？嗯，莫非是张勇？是。爹，不过张勇这个人和刘锦他不一样，这个人亦正亦邪。再说张勇和刘锦他们俩是面和心不和。八虎当中还有好人吗？哎，爹，你好糊涂啊你。爹，刚回来就惹父亲生气。爹别生气啊，我告诉你，从今往后啊，不许你跟张勇有任何的联系，听见了吗？爹，我早就说过，你们这么斗根本就斗不过刘锦的，你得想另外的手段。手段？怎么，难道你让我投靠张勇再打刘锦吗？你好主意啊，我觉得这是个好方法。你给我滚，你，哎，你给我滚。哎呀，滚出这个院子，滚。爹，你爹，滚。爹，爹，滚呢！哎呦，你滚得远远的，你！爹，气死我了！我再也不想见到你。哎呦，爹，公公，你觉着公公这几步棋怎么样？啊，公公让我张彩十分的惊讶呀，这步棋走的是干净利索，很是老辣。您现在的功力非一比往日啊。不过挽留李东阳是您的主意。你觉着怕公公控制不了他？现在满朝都知道刘建善断，谢谦善砍，而李东阳更善谋啊。三个人中只有这个善谋者才是我们最应该时时警惕的。我是怕公公自有道理。我觉得接下来公公应该缓缓再说了，现在朝野上下人心惶惶，公公应该先让这事儿沉沉，以免火上烹油啊。不过有一个人得除掉。您说的是周延亨？我们应该以静制动，先用固马之势牵住他，绝不能让他进京。如果实在不行的话，那就宰了他。我就知道你们不罢休，所以把饭端过来了，先吃吧。娘，我看还是你最心疼人，查得怎么样了？你看看吧，触目惊心。老爷。嗯？老爷，外面来了三位差官。哪里来的？是从京城来的。哦，会不会是来催办贡马的？走，看看去。哎。
周延亨有礼了。你就是大同知府周延亨？是。敢问您是？别问我是谁，先跟我们走一趟。钦差大人在驿馆里等着你问话呢。哎，我和周大人一起去。你是什么人？大同府同知梁武周。哼，一起的。两个官差把老爷给带走了，被官差带走了，说是要带他去见什么皇差大人。皇差？云神，灯笼，来看看，大红灯笼。纪大人这次来，是不是要将周延亨？刘公公吩咐了。一是不杀，二是拖着，三是收买。二王爷有什么高招啊？刘公公真是太天真了，如果周延亨这样的人能收买，我朱卓的头就朝着地走。我不信，这天下还有不爱金钱和权力的人？哼，纪大人不信，你跟他过过手，就知道了。周延亨不出，后患无穷。不要着急，他如果一意孤行的话，早晚难逃一死。报告纪大人，人带来了。二王爷先回避一下。请周大人进来吧。周延亨见过大人，敢问钦差大人尊姓大名啊？内行场统领纪恒。周大人，请坐吧。好。周大人，这是御马监的公文，请大人过目。好，纪大人，供马的事不是还没到期限吗？不瞒大人说，上面催得很紧，我等不敢耽搁，就马不停蹄地从京城赶来了。上面命我等着即查验马匹，会同贵府一同押至进京，才算完事。纪大人一路辛苦，总不至于马上要查验吧？这样，还有为数不少的马匹尚未赶到，我看还是等到齐了再验吧。周大人，你该明白，供马之事全系皇上安危之大事，误了期限可是要问罪的。纪大人，那你说该怎么办？立刻向军中征调所缺良马，明天就着手办。周大人，请随时听传办令。贡马一日未调集齐全，大人就一日不能离开大同。武周啊，以今日情形，纪恒是想将我困在大同。看来京城真的是发生了变故，你在这里拖住纪恒，我马上动身进京去见刘建大人。他要验马，咱们该用什么法子来拖延呢？能拖就拖，拖不住就把事情推到我头上。燕恒兄，我梁武周怎么能干落井下石的事？不妨先征调一批军马，还是先保其身，然后再去京城见刘建大人。我们这样即可两全呢。武周啊，你在说什么呀？我若自保，还费这么大周折干什么？燕恒兄，你应该知道，朝廷命官擅离职守是重罪。要不还是我去京城吧。
不要争了。王陵，今夜你带几个人住到大同府衙去，这样便于监促周延亨老实办差。还有，拿我的令牌，命令守北城的兵将不许随便放人出去，包括大同府衙门的官员。是。李虎，你现在就带人到周家，给我叮嘱周延亨。是，属下领命。走。老大，你怎么不说话呀？从窑子回来你就一直不说话，为什么呢？老大身体需要呗。老周，来了，哎，来了来了。梁大人请。哎，延恒兄，你得赶紧离开这里啊！季恒已经派人住进府衙，那个场卫是我的同乡，我拐弯抹角的套他的话，他说季恒也派人来监视你家，你再不走，恐怕他们一来你就走不成了。你什么都别说了，赶快走。老周，快走吧，替老爷备马。哎，是。走，我们去给你爹收拾行装。严恒兄，这次啊，你即便是脱了身，季恒也不会甘心的，你得有个万全之策呀。放心吧，有位朋友能帮我。周大人。好，申公子，我有事相求。快里面请。娘，外面天冷，还是回屋去吧。夫人，夫人，老爷怎么样了？老爷在生二公子殿里，他们天一亮就出城。娘，你就安心去睡吧，有生二公子在，爹会一路平安的。跟你们说，今天晚上你们一个都不许给我马虎，都给我好好瞪着周家，听见没有？是。站住！干什么呢？申家店的商队往太原府去。去干什么？不行。你小子听好了，这可是二王爷朱卓的货物，耽误了他的差事，当心你的脑袋。二王爷，这点银子是孝敬小哥的，通融一下吧。走吧。走。开门，开门。哎，来了来了。哎，来喽。哎哎，几位大人来得好早啊。哈哈，你家大人呢？啊，我家大人已经去了府衙了啊。你们没看见呢？我家大人说怕耽误了皇差大人验马，所以啊老早就去了府衙了，没准这会儿正等着你们呢。哎，爹爹，你又睡懒觉了？没有，绝对没有。没有睡？那周大人走你怎么不知道？跟我走。梁大人，怎么还不见周大人的影子？哎，我估计啊，周大人家里一定有什么事情给绊住了。别着急，别着急啊，你还是赶紧去催催周大人吧。哎，稍安勿躁，稍安勿躁，周大人一会儿就到啊。
来，王玲，来，看见周大人了吗？你什么意思？我还叫他呢。让这厮给跑了，还不赶紧报告季大人？哼！快点！我们还要朝南走吗？周大人，这条路是要绕远一点，但万一季恒的人追上来，他是绝对不会想到咱们会走南面这条路的。快点！大家加快速度，这里离京城不远了。咱们今夜不住店了，我们就在树林里搭棚过夜。哎，申公子，我们为何不进城啊？周大人，我先看看京城的情况，如果有什么变故也好有个应对。这样也好。大人，我连夜进城问明情况，您在西城门外等我消息。好。告辞。告辞。将。一群饭桶。公公息怒，都是季恒无能。你们平日里的能耐都哪儿去了？怎么见到一个周延亨就没了辙了？公公教训的是，他肯定是奔着京城来了。公公放心，我等一定在京城布下天罗地网，就是掘地三尺也要把他找到。那还不赶紧去？是。公公，您何必这么生气呢？现在的情形，周延亨就是到了京城，他也是无计可施啊。当初就该把这事儿做干净。咱们何不以他擅离职守罢了他的知府之职？朝中没有了刘建他们，他就是在京城也是孤立无援呢。咱们就让他瞎折腾一阵子，等他筋疲力尽走投无路，到时候他就是不投靠公公，恐怕也由不得他了。此话有理啊。眼下倒是那些被罢了官的大臣，他们有号召力，还会聚集力量东山再起。当务之急就是要彻底的摧垮他们。那就拿韩文开刀。请周大人。来，请。好，请坐。请。倒酒。周某借花献佛，这杯酒敬你们兄弟二人。好，周大人，您就安心的在我这住几天，京城的事儿事情再定。沈大爷，我想明天一早就进城。这不可，京城的事情现在颇为复杂。你看内阁三位首领人物刘建他闭门不出，谢谦有病在家，李东阳态度暧昧，其余参奏过刘瑾的人都被罢官，有的被查询，有的被关押，情况都很不妙啊。胡毅是我的同乡，此人本事平平，就是靠巴结刘瑾才当上刑部主事的。哎呀，他说下一步刘瑾啊就要开始大清洗，凡是联名上书的大臣都将受到惩治。我与恩师乃是性命之交，现在恩师有难，我岂能袖手旁观，隔岸观火呀？周大人既然坚持，那我就让二弟陪你去吧。好，请来。
大人，大人，给点钱吧。滚！哎，大人，大人，可怜可怜吧。滚滚，大人，滚滚。周大人，刘大人府宅周围都有内行场人的监视。周大人，怎么办？现在进去，只怕给恩师带来麻烦呢。要不，你们回西山吧，我想去户部尚书韩大人家里去看一看。不行，大人，我会等您回来的。您是？哦，大同知府周延亨。哦，周大人，周大人，来，请坐，请坐。周大人，您什么时候到的？哦，我已经来了两天。冠一雄呢？哦，家父这两天正在接受查处，所以啊，一大早就出去了，很晚才会回来。不瞒你说，我是从大同逃出来的。哦，我手里有刘瑾的罪证。我现在焦急的是如何能将这些东西亲自面呈圣上御览。哦，朱卓案也是有真凭实据的，不过皇上被刘瑾等人左右，大事都已化小，小事化了，除非能有铁证。先有人犯供词，后有代王呈书，现在我这里又有了刘瑾勾结朱卓的亲笔书信和教主李罗成用血书写成的证词。哦，李罗成的证词皇上未必会信。为何？你想想，从太祖到当今的皇上对白莲教的态度，周大人应该清楚，一直当妖魔和邪教。你想啊，皇上会相信刘瑾还是会相信李罗成呢？即使圣上一意孤行，我们也不能知难而退呀。周大人啊，我觉得你还是小心行事。我得好好的想想。十七啊，我已经想好了，决定不回大同。哎，几位客官，您的菜。怎么了？给我添水啊！你好像有心事啊。再来壶酒啊！来壶茶。好嘞。周大人，实不相瞒，家父也被罢了职。哦。就在刚才，我也被撤了职。也就是说，明天我就不在刑部任职了。你说什么？难道就是为了尚书刘瑾？周大人，在下觉得京城不宜久留。你还是回大同吧。不行，无论如何我都要和你父亲见一面。只怕你现在去见家父，只会给他雪上加霜。那周大人，你不要误会，我怕同时也给你找麻烦。如果你不想回大同的话，先住我那儿吧。我现在住塔砖胡同。怎么，你和你父亲大人分开住了？啊，是啊，这件事情不太好解释，等我有时间再详细跟你说吧。好吧，我还有事，先告辞了。来了。哎，周大人，周大人，给李东阳大人让路。李大人请留轿。是李东阳李大人吗？是啊。你是？我是大同知府周延亨，刘建大人的门生。大人曾经也保荐过我。哦，周延亨啊，我知道，知道。听说你在大同官声不错，找我有事啊？
是这样，以刘建大人为首的内清九阁，撤职的撤职，罢官的罢官，唯独李大人明哲保身，留任内阁。我周延亨人微言轻，无权评论李大人的功过是非。李大人留职不辞，必是自有道理。但无论怎样，于情于理，李大人都不该作弊上官呐。周延亨，京城的事你不用管了，我劝你还是尽快的回到大同去吧。啊，李大人，你与刘建大人他们同朝做官多年，情同兄友，手足既去，何能独善呢？周延亨，我已经说过了，你好自为之吧。李大人，凡取士，亲厚者所痛，而为见仇者所快。没想到李大人真的要做官成败吗？李大人，走。李大人，诗穷莫写愁如海，酒泊南江梦到家。恩师，恩师，我周延亨又负众望啊。延亨兄，怎么在借酒消愁啊？是你呀、啊，咱们换个地方，好好的喝几杯。好嘞。我跟你志不同道不合的，喝什么酒啊？难道你真的不想和我交交心吗？也许我能为你解除心头的烦恼。周大人。哦，申二爷，来，坐下陪我喝酒。哎呀，别喝了，快跟我走吧。哎，张彩，你是带人抓我呀？大胆！你们怎么敢挡周？张大人，您看怎么办？他不会跑的，我了解他。你跟着他，看他跟谁在一起。嗯，是，放心吧。娘，来，周大人啊。啊，快！哎，沈明啊，这不是。阿姨，您慢走啊，下次再来玩。哎呀呀呀，你走进去，阿姨里边的花楼，走。姑娘们，见。
哎呀，神明！哎，快点跟我来！喂，神明，你，神明，你怎么能把我带到这种地方来啊？大人，京城到处是刘瑾的耳目，刚才那些人不就要带您走吗？周大人，沈红，你把我叫到这儿来，到底有什么事？大人，你先别在意，现在京城只有在这儿才能够安心的说话。来，你说吧。周大人，我就不拐弯抹角的了。我劝周大人呢，还是及早离开这儿，免遭涂炭。哼，沈红啊，你的好意我心领了，不知道你想过没有，一旦上了刘瑾的账单，就有谁能逃脱得了啊。哼，周大人，您就放心好了，沈某已经替你安排好了。今天深夜我让人悄悄把你送回山西，你已经不能再回大同了，我先让人把你送到洪同去，再把你的夫人和孩子们接出来，这样的话你们就可以合家团聚了。沈红啊，你我接触了这么久，想必你对我也有所了解，你觉得我是那种临阵逃脱之人吗？周大人，既然这样，我也就不瞒你了，吏部通判薛仁、监察院御史薄延征，还有兵部武选司主事王守仁，他们发动了一大批。南京起事，钟代喜，大同府尹周延亨，刘瑾交旨，来人，刘瑾交旨，打！刘瑾交旨！
刘公公，饶了他们吧。刘公公，刘公公，饶了他们吧，饶了他们吧，刘公公，饶了他们吧，饶了他们吧，刘公公，饶了他们吧。这是圣上的旨意。刘瑾，圣上生病，根本不知道今天所发生的事情，这一切完全都是你妄行独断。你的嘴巴很厉害呀，拉出去。刘瑾，皇上不会放过你的。刘瑾，刘瑾，你不得好死。刘瑾，禀告公公，那边已经打死一个了。人死了？够不够？还不够。这是皇上的旨意。哎，算了吧。好。出来了。严恒兄。严恒兄。严恒兄。来，快来。哎呦！快点！严恒兄，严恒兄，怎么会这样啊？下手这么狠呢？严恒兄，严恒兄，轻点，严恒兄，你坚持住啊！武周，哎，是你，你怎么来了？武周啊，大人，啊，你这就回去。叮嘱严亨伤情已好，叫他马上就走，一刻都不能在京城停留啊。大人，严亨之所以冒死来京城，是想将一件重要的东西交给您。你叮嘱严亨，现在就有更重要的东西也到不了皇上的手上了，让他把东西先藏好，来日再用了。我这里啊，是树大招风，朝不保夕啊，东西放在我这儿来，很不安全。现在，趁刘瑾还没有察觉，让他转移他处，这样是最保险的呀。一定要切记，切记呀！啊，刘大人，请留步。吁。刘大人，大人，大人，夫人，我刚刚得知你要回乡的消息，特意赶来为你送行啊。李大人的心意我心领了。其实啊，你根本不用匆忙赶来。刘大人，您为朝廷为百姓日夜操劳，却到头来落到这般地步，我东阳实在心痛。